请引燃之慈悲，前到鞠躬，坤到鞠躬，燃志好，检查是好，请坐下。前人、不前人，各位点轮师，助理领任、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，下午好。下午好。下晡咧，咱就继续会知这个课程，我会再公告即只结束嘛？头前啊。这还未哦？这个头前。这有影？这。对这哦，好。应该是到君子所记为义行嘛，吼。这不是结束了吗？有。我讲了。讲完了啦，吼。我搁落来一点。何为尊神？修行养成之功。因为这个神，以道家来讲呢，咱的自性，以道家讲神，以佛家讲佛性，自性佛。以耶稣圣人来讲，叫做真人啦。所以讲呢，你这个神，咱人若无偷神，敢好？我足无偷神的吼，这念伊搭遐搭遐，安尼拢袂伫一搭，无这个神，无这个神主宰。所以讲呢，这个神来讲起来，伫清净经呢，甲你讲，因神破清，其心要静；因心破静，以欲堪静。所以讲呢，神为心主，心呢有作用，也就是因为伊有神来主宰了这个心。所以讲呢，咱若会当依着良心本性，依着咱的主神，依着咱的良知良言，依着咱的真言做事，叫做率性之为啦，叫做无为之为啦。安尼的话呢，所显露出来，在言甲行来讲起，拢总是xuất自了着你自性流露去做的。那安尼呢，叫做为英明不昧之体。英明不